吓我一跳，是你啊！又在上网呢？没有，我在打新闻稿。不是在查我的资料。哼，谁敢查你呀？哎，快告诉我，怎么这么长时间不来看我呀？谁拦定？你一天到晚就是电话多。喂，廖副市长。又是你呀？啊。 算上这一次，我已经约你三次了吧？是不是还需要第四次、第五次，甚至一直约下去啊？丁兄，你知道我很忙啊。我知道我在江都市是不受欢迎的人啊。我也知道梁副市长日理万机，现在正在忙里偷闲，躲在一个不愿意让人知道的地方，做着不愿意让人知道的事情。丁兄。 我知道你是一个善于破解别人隐私的高手啊！不，我丝毫没有干预你私生活的意思。我只是想，我们之间的事情，只有我们之间才能解决。好吧，那明天我们俩聚一聚，地点呢，我来安排吧。那就言为定。丁老板，你听好了，你可是两家公司的董事长啊，不要做事缠身哦。董事长。 我这个董事长不就是给个挂着名的门神吗？林兄，你千万要注意，这话有些个伤人呐。好，再见吧。 怎么样？还行，在 CC 这几天，你遇到的都是笑脸，没人跟我过不去。可能有人要跟你过不去啊。谁？知道吗？方子珍回江都了。他能把我怎么样？你现在是娱乐城的老板，要学的大气点。 有机会找他谈谈。女人嘛，最大的弱点就是轻信。他们虽然不再去爱他们已经不爱的男人，但是他们绝对不会拒绝重新占有他们自认为属于自己的利益。我说的这个你明白？你是想让我花钱去堵他的嘴？方子珍好像。 不是这种人，不是也得达成谅解？哎，那我听你的。哎，对，七哥，那张软盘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作为公安局的线人，你不该问的太多。可是我是线人吗？去吧。 方子珍，人五人六的。可是你现在不是工商大业了，我们也该算账了。哎，你们好。哎，夏飞先生。梁先生您好，您是我遇到的最高级别的中国官员。 啊，我今天不是什么官员的身份，我是丁小文先生的朋友啊。你们的孔夫子说：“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不亦乐乎。”哎呀，乔治先生，你真是一个难得的中国通啊！哎呦，承蒙夸奖了，请进。哎呀，梁副市长，丁老板，几年不见。 有些发福啊，彼此彼此啊，请。
次来中国吗？对，这是我第一次。这不是非常有意思的，哎呦！你不受欢迎，这怎么会呢？我记得这还是你多年前说过的一句话。你好像是这样说的：你为江都市引进了 LTB， 会有很多人感谢你、纪念你，但从此以后，你也就不再是江都市的座上客了。哎呀，没想到多少年前我的一句玩笑话，丁老板至今还耿耿于怀啊。不好听的话总是让我刻骨铭心呢。哎，善者怀人，不究既往嘛。你怎么就不能重温一些我对你说过的好话呢？好话如风，坏话如雨，雨浊则寒，故而刻骨。啊，丁老板，你今天请我到这儿来，到底什么事儿？说吧，我们都是朋友嘛。我想知道真相。真相？什么真相啊？我妹妹究竟是怎么死的？虽然我心里也明白，但我还是想让你亲口告诉我。丁老板，您的话有点咄咄逼人吧？如果你不想让我大闹江都的话，就痛痛快快给我个说法。我说丁老板，我怎么觉得你现在的心境过于浮躁了？唐局，丁立芬这个案子如果让戚新军继续牵头，我认为不合适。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不放心啊。这鞋合不合适得穿起来看。哎，你总不能因为人家工作当中出现过一次失误就戴着有色眼镜看人，何况这个人还是你的上级。一次失误您说得倒轻巧。哎，唐局，我怎么觉得您这次出院以后好像跟变了个人似的？就我变了，反正让他主抓这个案子，我无法开展工作。那就摘了警帽，告小还乡，娶妻生子去。打开天窗说亮话，把你想说的话都说出来吧。咱们是在这儿说呢，还是到你们的纪律检查委员会？或者是反贪局做一个全面的陈述啊。我不喜欢坐在我对面的人用这种威胁的口吻来进行朋友式的交谈。这句话好熟悉啊。哦，对了，这是好莱坞的著名电影《教父》里边的一句台词，它出自于黑手党头目柯里昂之口。我提醒你，我是共产党的高级干部，不是黑帮老大。共产党是一个崇高的组织，但是也不排除党员中有个别的善恶杂陈的怪胎。你到底什么意思呀？如果我妹妹的死真的跟 LTB 有关的话，对不起，我会拼个鱼死网破。鱼死网破？你不会的，据我所知你不会这么做。丁兄，等你冷静下来之后，我相信你会做出有益于奥华的正确决定。丁立芬是我的亲妹妹，如果她的某些行为触犯了奥华集团的利益，能够制止她行为的人只能是我，而不能是别的任何其他什么人。我领会你的意思。我记得古罗马有一位制造人类历史上第一枚假币的皇帝说过这样一句话：当我死后，哪怕是洪水滔天也与我无关了。坦率地说，我很欣赏他的无耻啊。梁成北在撒谎。没有谎言就没有珍珠渣。可我的印象是那个梁成北先生，他有文人
的浪漫的气质。你怎么不说话了？看后面，看到了吗？后面有一个出租车，从早上到现在一直跟着我们，我们被跟踪了。靠边，停一下。喂，我们好像是被发现了。好，我要让后面跟踪我的人出一身冷汗。知道公安局吗？开车。待会儿摔着了，就是我跟他们说宝盖上是蛇的意思，他们都不知道。是吗？听着，奶奶爷爷告诉你啊，你比他们知道的多，就是你的知识比他们丰富，知道吗？嗯，就你还没跟我讲宝盖他的故事呢。哦，还记着这事儿？走，爷爷给讲啊。来，爷爷告诉你。这个呢，不是故事，是古代人的一种风俗。跟踪？是，跟踪。跟踪我的出租车就停在你们公安局大门外。这什么地方？他吃了豹子胆了。敢把车停到这儿，你告诉他，马上开走，马上开走。喂，老爷子吗？是我。老爷子，您是不是老糊涂了？啊？不，丁孝文他现在多脆弱，您知道吗？到底怎么回事？跟踪丁孝文的车是您安排的吧？是啊。这没事找事吗？您把他给跟到公安局来了，懂吗？新军，你不是答应过我？我们共同阻止西澳洲计划。老爷子，我现在呢倒想认真的劝您一句，您该养老了，别再添乱了，好不好？听你这口气，好像你已经是澳华的栋梁了。唐局长，我只是想向您核实一下，是不是你们公安部门在对我进行跟踪？如果是，请给我一个解释。您如果不到这儿来，我根本就不知道你回到了江都。这就怪了，那会是谁呢？哼，现在市里头呢，正在对轧钢厂倒闭事件进行重新调查。您在这个敏感时期突然回到了江都，会不会？好，您不用往下说了，我明白你的意思，这不可能。查就让他们查好了，在 LTB 的问题上我问心无愧。再者说，我是江都人呐，我绝不会做对不起江都父老乡亲的事儿。可那个项目毕竟把轧钢厂逼上了绝路。那不是我的错，那是原轧钢厂决策性的失误。丁先生，这件事情咱们先不谈了。您现在既然已经搞清楚了，我们公安部门没有可能对您进行跟踪，您看看，还有谁可能对您进行跟踪呢？我在江都没仇人，
唐局。哎，这位是丁先生吧？奶奶，到外边去玩吧，啊！他的到来肯定与西澳洲计划有关，我只关心这个。该闭嘴的必须闭嘴，可是丁孝文不能闭嘴。他的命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他掌握着澳华股东的名册。一旦他死了，我们的所有努力都会烟消云散，澳华的那笔巨大的资产也会在一夜之间归属无门。你还没老糊涂吧？我虽然老了，可我的智慧远胜于你。一个饥饿的守财奴，在生命濒临绝境的最后时刻，宁愿用一袋黄金换几个馒头，为的是活下去。钱是可以重复获得的，生命只有一次。舍命求财，愚不可及。那好，那好。有人会开导你的，你等着。哎，完了，盛衰成败，皆有定数。王毅吗？我是张向东。听着，当断不断，自受其乱。明天晚上是最后的机会了。他已经接受了宋之林的邀请，在国际大酒店餐厅。明白。义父，不过我想问一下，这是您的意思呢，还是？这件事情谁也不许告诉，包括宋之林。对丁孝文，要伤不要命，关键是把他吓住。第二，办事的规矩你清楚，把他的佣金存入长城吧，得手之后叫他从江都永远消失。明白。我跟你们的想法不一样，你们需要他是因为他手里掌握着分红的权利，我不需要。我需要的是他那西澳洲计划，滚蛋！知道了。乔治啊，哎，这次公安局之行有点唐突了，就像搬起了石头砸了自己的脚。不知止，不为罪。关于调查轧钢厂破产案，怎么从来没有人向我提及过呢 ？Maybe they're afraid you'll change your decision about the 西澳洲 plan。有道理，乔治。有道理。你分析的有道理啊，也许他们是怕动摇我实施西澳洲计划的决心。这样一来，我妹妹的死因也就更加清楚了。喂，江康吗？我想跟你谈谈。我感到骑虎难下，从未有过的进退两难。好吧，再见。洪医生。
你找过唐立哲了？没有，我犹豫了好几次，但还是下不了决心。根据你的观察，唐立哲对这个案子是什么看法呀？这次我对他也琢磨不透。我知道。所以啊，没有100%的把握，验尸结果不要跟别人说，跟谁都不要说。那我们俩的发现就只能成为我们俩知道的秘密，有什么用？我有一个不是办法的办法。江芬是我和丽芬的女儿，她现在美国回不来。我给她写了一封信，把她母亲去世的情况跟她说了一下，希望她能出具一份委托书，委托我们对她的母亲的遗体进行勘验。这样有了死者亲属的委托书，事情会不会好办一些？起码我们可以名正言顺地出具那份验尸报告了。这解决不了根本问题。丁立芬的尸体都失踪了，那我们靠什么来证实我们验尸的真实性呢？这是以后的问题。在丁立芬遗体面前，你看到的、我看到的，不是都是真实状态吗？你啊，就是个书呆子。在司法程序上，任何真实的状态都必须需要证据，你明白吗？可总有人走在我们前面，那我们怎么办啊？我们就坐以待毙啊？在验尸的时候，我提取了一些标本，但是现在我们没有权利对这些标本进行 DNA 鉴定。如果能得到 DNA 鉴定的结果，我们就能够锁定犯罪嫌疑人。锁定特征容易，但只能是消极等待。你不抓住犯罪嫌疑人，怎么进行核对比较？但一旦抓住，这就是铁证。对，我同意。我支持你，可是唐立哲可靠吗？哎，你去问问你丈夫，我觉得他应该有这种权利啊。他是有这个权利，但是你知道，具体的事情是需要局里来办的。再说，我也不想。那好吧，我们就等等你女儿的委托书吧，然后呢，我再去试试。丁先生，在丁立芬遗体失踪案的调查过程中呢，我们发现了一个重大的情况。什么情况？在存放丁立芬遗体的冷柜的扶手上，我们发现了江康的指纹。江康的指纹？不仅如此，江康这个人呢，好像对丁立芬生前收藏的一张软盘非常感兴趣。在丁立芬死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他欺骗警方，私藏了这个重要的物证。季先生，既然你是奥华的股东之一，那么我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如果这张软盘还在江康的手里，无论如何，你都要找到他。你明白我的意思吗？这张软盘实际上已经找到了，它就在公安局的物证室里。什么？公安局的物证室？不必紧张。这张软盘已经不存在了，因为找到他的呢是我。哎，冯石，
丁孝文在江都待的时间不会太长，旭旭，他的安全你可要全权负责，知道吧？哎，吃饭的时候，还说正事儿吧，信呢？瞧你急的，吃完再说。我有急的道理，有了这封信，我就马上可以向唐局摊牌，不能再等了。哎，想见裘其刚，哎，我就有路子让你见到，怎么样？哎呀，没想到吧？你说这世界吧，这半大不小的，你这转来转去，你咱俩你还转到一块儿去了，你这。就你这种认钱不认人的人，到哪儿都没个真的。娱乐城现在是归你了，可裘哥手下的那些人，哪个是善茬？就凭你，你玩得转吗？嗨，你只有中不了的盐碱地，哎，你没有睡不熟的热炕头。你大概还不知道吧？那老七怎么样？那原先在江都呼风唤雨，你现在不也跑到黄泉路上？你找水喝去了吗？你说什么？啊？是你干的吗？什么就我干的？我干什么了？你这别给你个棒槌，你就认真。我这随口说说你。你待会儿见了裘其刚，你可不能乱说啊！听见没有？那什么，我都给你安排好了，完了事儿你就自己打车回吧，啊，我还有事儿，我先走了。你跟我说句实话，嗯，老西子到底在哪儿？你现在就警方满世界找他，那我要是知道他在哪儿，我一通报，那他还能有好日子过？啊？你这。坐吧。子辰啊，让你见笑了，谢谢你来看我。秋哥，我对不住你。可别那么说，这事儿跟你没关系。我现在啊，才品出来，你是一个大度的女人，真的。要说对不起呢，是我一时糊涂委屈了你。现在说什么都晚了。好在你现在是个自由身。再说与我犯的事儿相比，自珍洗浴中心的事儿也算不了什么。以后再有什么麻烦，就往我身上推。反正虱子多了不怕咬，也算是我给你赔罪了。秋哥，这件事情我想过了。我不恨你，可是那个姓郑的，他趁火打劫，我饶不了他。我让他怎么吃进去，怎么吐出来，看我怎么收拾他。这事儿啊，你最好是想好了再做。
江湖上最记恨的就是冤冤相报，没完没了啊。你没什么大事吧？事大事小，现在我也懒得去想了。反正我手里有张王牌，死我也要找个垫背的。判了吗？还没有呢。不是我说你，这几年你闹得也太出圈了。你现在进来了，就老老实实的认罪伏法，千万别再想别的主意啊。哦，对了，有件事情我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什么事儿？老西子死了。哎，注意讲话内容啊！郑哥，你找我？叫郑总。郑总，你的事儿呢？宋志林已经跟我打过招呼。来我这干呢，我也没什么意见，没意见。可是有几句丑话，我必须得说在前面。您说，我听着。这儿呢，最近发生了很多事儿，很多事儿。这裘其刚啊进去了，少说也12年吧。这老西子呢，你现在也没有消息。这不又成了警方网上通缉的要犯，生意也不好，这流水啊可以说是每况愈下。你来了以后，一定要协助我做好以守法经营为目标的治理整顿工作。我们要重振娱乐城的雄风，而且一定要避免重蹈覆辙。我明白。奥华呢是个大叔，你钱有的赚，但是你不能搞歪的邪的。对你呢，我提三个要求，3句话，12个字，忠于职守，安分守己，守口如瓶。这三个守字，首字记好了。张老爷子让我来的意思我明白，我听您的。不是你到底是张向东啊还是宋志林呢？这让你来的不一样吗？哎，这个我倒要问问你啊，你看你原先吧，你是这个张向东安插在宋志林身边的这个影子司机，你后来你这个影子司机你就成真人了，是不是跟着那个宋志林甜头特别大？哎，不过一块儿就难受啊。郑总啊，您没到我那份儿上，您要是到我那份儿上，您跟我一样。北京警方的人就要到了。北京警方来干什么？老西子的尸体被警方辨认出来，他们的办事效率和侦破手段那都是全国一流的，而且他们已经掌握了重要的线索。怎么说？他们已经掌握了侦破的方向，八九不离十嘛。要不他们来干什么？现在首先要解决的是裘其刚的问题。
目前他的精神支柱是老西子。准确的说，是他手里的那张软盘。一旦警方展开了调查，让他知道老西子已经死了，后果是不堪设想。这十几天虽然他是守口如瓶，但是夜长梦多，必须马上了断。你一直没有和他正面接触吗？我可不愿意和这个人正面接触。那你就等着检察院来扒你这身警服吧。让我考虑考虑，行吗？是我。姨父，丁巧文的事儿，您是不是再考虑一下？有什么问题？也没什么。可我总觉得有点不妥啊。黄姨啊，又没让你去杀人，你怕什么？这件事儿万一激怒了丁巧文，我怕不好收场啊。再说宋之林那儿，姨父，你们再商量商量好不好？我是谁？姨父，我听你的。哎，黄姨啊，我老了，现在我身边唯一可信赖的只有你了。事情一定要做，可我不想让你去做，懂吗？我明白。有合适的人吗？合适倒不敢说，可是有个敢玩命的。谁呀？是一个欠了一屁股债的赌鬼，叫李良子。宋总，老爷子对我不错，您对我也不错，我该说的都说了，您说我该怎么办？你去吧。哎，等等，您是不是要告诉我把这个计划取消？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别让老爷子失望。宋总，不错嘛，我刚才到处走了走，倪乐成有了很大的起色呀。没有您的信任和提携，我也没有施展才华的机会。你能到这儿来工作，全靠替薪金的极力推荐呢。对你我不是很了解，谈谈你自己的情况。坐坐坐坐坐坐。